大家好，欢迎来到 Express Money Classroom。今天的影片是和大家分享如何运用3个免费的平台，在不需要拍片，也不需要录影的情况下，制作有机会每个月赚取2万至5万美金的制月短片频道。其实，大家日常工作真的很辛苦，真的好需要笑一笑来减少工作的压力。好，我们一起来看看一些短片频道。你看，很多都超过100万的浏览量。这个以动物作为主题的短片频道，每个月估计可以有2万至5万美金的收入。那么，你会问我，如果没有养宠物，也不懂拍片的技巧，可以吗？你也不懂得剪片的技巧，可以吗？而且，你是新手，根本就没有足够的资金去付那些昂贵的软件费用，是不是也可以呢？放心，绝对没有问题。只要用心看这条影片，跟我一起做吧。今天我们需要运用3个免费的平台去制作这类可爱动物短片。首先，我们要运用 Canva 制作影片部分。输入 Canva， 登入网站，按注册，用电邮地址登记一个免费账号，输入 YouTube Shorts， 你会看到很多范本。今天我们会选择空白范本，在 Elements 部分输入 Funny Dog， 再按 Video， 你会看到很多影片。由于你是免费账户，所以在筛选部分选择免费，那么这些影片你便可免费使用。要注意，这些影片不可以在没有修改的情况下直接下载使用。好，选一条你认为可以加工的影片。先将影片设定为背景。再 double click 影片，调节位置，检查一下效果。先加插一个模仿直播效果的 icon， 输入 Live， 选择你觉得好的图案。记得可以检视播放效果。就是这么简单。你看，基本的部分已经完成了。下一步，我们需要加一些声效，增加搞笑的部分。Mixkit 是一个很好用的免费平台。输入 Mixkit， 登入网站。这个平台无需登记，可以直接使用。有关 Mixkit 的运作及注意事项，可以参考我的频道这一条影片。选择 Sound Effect， 你会看到很多种类的选择。大部分的声效都可以免费使用。假设我想为狗狗加入放屁的声音，输入 fart。试听不同的例子。将适合的声效下载到你的电脑内，然后上载声效至 Canva 内。你可以再试听一下声效。然后检视你想要将声音加入影片那一个位置。将播放标示停在适当的位置，按一下声音档。这样，声音档便会出现在你期望的位置。可以先看一看效果，留意声效和影像是否配合。相同步骤，可以继续插入你认为可以增加笑点的声效。已插入的声效可以移动位置及调校音量。你看，
已经变成狗狗放屁的情景了。好，为继续增加笑点，让观众也一起想象，狗狗好像在想，是不是自己放的屁？我们可以加入有趣的描述，加入表情图案及加入一些特别符号。除了 Elements 部分，我们还可以在 Design 部分找到合适的图案。只要将图案拖拉至你的影片版面，便可以了。除了文字，也可以用一些没有意义的符号，代表一些难以用语言来表达的心情。之后，记得调节颜色及位置。你看，是不是比没有文字效果更好？最后，我们会用 Chosic 选择适合的背景音乐。输入 Chosic， 登入网站，选择 Download Music。有关 Chosic 的运作及注意事项，特别有关怎样可以免费运用入面的有版权音乐，记得参考我的频道这一条影片。好，今天在大量的选择中，我们是用 Funny 内的音乐。你可以慢慢试听，觉得合适的，便可以按 Download， 将音乐档下载至你的电脑内，然后将音乐档上载至 Canva。记得要调节音量 ，Chosic 内的音乐一般音量都比较大。看一看效果。很简单，对不对？只需要发挥一下你的创意。不过，间中也会没有灵感。那怎么办？不用担心，我们可以制作另一种可爱动物系列。先在 Canva 选择一些可爱动物影片。如果你仍然是免费用户，记得在筛选选 Free。这类可爱风影片适合一些柔和的背景音乐。你可以决定是否加入文字。还有，好像这条猫猫片段可以加入小猫咪的叫声，相信效果会不错。其实，这类可爱动物短片频道也是浏览量超爆的。好，送多一个 idea 比大家。一些对比强烈的影片也是超有趣的，例如动、静、快、慢、大、小等等。例如，我选择了3条动作较多的猫猫片，3条没什么动作的猫猫片。动作多的片段，我加入节奏强劲的音乐；动作少的片段，我加入柔和的音乐。然后再分别加插 busy 及 lazy 2个强烈对比的字眼，最后加入少少猫咪的叫声。你看，不到10分钟，你便学会了。只要多练习，加一点创意，你也可以赚大钱了。谢谢大家观看，记得按赞、分享、订阅我的频道哦！不要放弃，大家一起努力。我们下一条片见哦！